这里是来练科技。今天是一期礼物推荐。一说到送长辈、送对象，一些小伙伴是不是开始看刘甲辈了？你先别急，我今天收到了过命兄弟给到的一个礼物，真的是送到了我的心坎上，可以说是万金油礼物 SKG 折叠按摩仪。这个包装还挺漂亮，应该是快过节了，做成了这种红色礼盒，比较喜庆，送礼还是挺有仪式感的。里面配件比较简单，除了说明书就是按摩仪本体以及一根 Type-C 充电线。颜色是比较低调的商务蓝，外面一层覆盖皮革，有点奢侈品包包的感觉。内侧采用亲肤硅胶，前面固定加厚部位蛋白皮包裹，填充适中，不会觉得卡脖子。后面配有9个按摩头，覆盖面积比较大，中间的红光灯则是用来加热的。右侧功能按键可调节各种档位，还有氛围灯显示电量。下方的静音按键对社恐很友好，不想听到机器提示音，直接一键关掉就好。整机非常轻便，和带了壳的手机差不多重，还能折叠，平时出门带着方便。这款折叠按摩仪的功能分为三种：脉冲、震动、热敷，多档位可调。脉冲像是电流在刺激肌肉，是那种非常细腻的冲击感，酥酥麻麻的。那么有的人可能对脉冲比较敏感，使用前可以用湿巾在皮肤擦拭一下。震动则是按摩头高频震动，像是人的指头在用力按压颈部，感觉肌肉也在跟着震动。热敷的感觉有点像是小太阳，温度上升比较快，但是刚开始热量主要在中间，过一会儿暖意才慢慢散开。这里顺便说一下，这个按摩头是金属的，如果冬天直接用会比较凉，所以我建议先开启加热半分钟，温度升上去再佩戴使用。虽然按摩仪有功能按键，但如果想发挥出它的全部实力，还得结合 APP 使用。在 APP 中，除了显示电量、按摩时长、档位调节这些基础功能，最主要还是按摩手法的选择。这里面一共有10种手法，并且每种都能在单独调节脉冲、震动、热敷这些档位，能够实现1500种排列组合。我平时用解压手法比较多，它会用各种规则和不规则的震动按压，有点像是有个人在我脖子上打音游的感觉，中间还会穿插一些循序渐进的脉冲，10分钟下来就和这个模式写的一样，比较解压。通常我都会在午休时用一下，也有可能是心理作用啊，确实睡得更香了。有时候办公累了想起来，我也会往脖子上一挂，按一会儿，噪音也非常小，不会影响日常工作。续航方面，中高档位每次10分钟，差不多会掉一格电。如果你一天只用一次的话，基本上是1周1到2充。当然根据每个人的使用习惯不同，这个续航还是比较动态的，不同人对不同档位力道感知也不同。以我身边小伙伴为例，有的人能开到6档，有的人只能承受4档，但是他们都能选到比较合适的档位。一段时间使用下来呢， SKG 折叠按摩仪给我的感觉就2个词，舒服、解压，主要还轻便，戴在脖子上不会觉得有负担。屏幕前应该有不少小伙伴跟我一样，工作久坐，运动少，好不容易休息了，玩会儿手机，脖子还酸得不行，那这时候按摩仪就能缓解一些压力，提升幸福感。 OK， 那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喜欢我们的视频不要忘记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